大家好，欢迎大家学习另一个善变成语实践。今天我们学习，第四节课是要成语中的顺序结构。首先我们看一下顺序结构的定义。我们知道啊，以前我们学习这个 C 语言的时候，是不是也接触过这个成语的流程结构啊？还记得以前是什么结构吗？是不是也分为三大部分？第一个是这个顺序结构，第二个是选择结构。第三部分是循环结构，是不是？啊，这块这个结构啊和这个 shell 程序是完全一样的啊。大家以前有学过 C 语言的功底的话，那么学习这个 shell 编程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容易的啊。好，我们看一下顺序结构的定义。顺序结构定义就是顺序结构这个程序设计啊，它是一种最简单的一种结构，它的执行顺序是自上而下依次执行。因此，我们如果写这样一个 shell 顺序结构的话，我们只要按照我们解决问题的思路。依次从上到下依次编写即可，对不对？好，我们看一下 shell 结构这个顺序结构的这个执行流程图。首先，这个流程图是我们看一下，你进一个系统传输境，对不对？这是肯定是要写的，对不对？然后呢，我们再编写这个语句块一，编写语句块二，编写语句块三，一直到编写语句块 n，对不对？那么执行的过程就是从上到下，从上往下依次执行。就这个意思。好，下面我看一下这个顺序结构的编写流程，以及它的注意事项。看一下，顺序结构的这个第一个呢，顺序结构的这个程序编写流程啊，刚才也说了，首先以井号、叹号、BLSH 以这样一个 shell 的全路径开头，来告诉用户，来告诉系统你用的是什么 shell，对不对？然后是编写业务程序。编写语句块一、语句块二、语句块三，啊，非常简单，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掌握。好，我们下面再看一下这个常见的这个掌握常见的系统编程的含义，还有一个掌握常见的环境变量的含义，还有一个掌握用户变量的定义的含义。这个地方是用户的自己定义的变量哈啊。为什么讲这三大部分呢？因为这个无论在这个顺序结构、还有这个选择结构、还有循环结构啊。这三类变量都是非常重要的，会经常使用的。因此，我单独把这三大部分拿出来，又一次的这个再讲一下，让大家再熟悉一下这个地方。如果大家以前对这个地方不太熟悉的话，或者是不太熟练的话，这个地方今天啊一定要好好掌握一下，一定要做到掌握。行，我们看一下这个系统变量，首先看一下。然后系统变量这个刀的井号，我们想一想，刀的井号，比如说我们这样一个程序，这样一个程序吧，这个程序功能就说我这个程序名叫，这样叫 analyst 点 server 点 sh 这个脚本后面跟这个 server IP，但是呢，我执行真正可以执行的时候，可以这么写，这个程序脚本名字后面跟这个变量名。第一个变量，第二个变量，第三个变量，对不对？这是系统变量。我们看一下，如果你这个地方用那个刀的井号输出结果的话，那么它会输出什么呢？输出不包括命令在内的命令行的参数的数目。就是说我有多少个参数，那么我就这个地方就返回几。比如说我这里有三个参数，对不对？三个参数，那么我返回结果就是三。好，刀的星的意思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命令行所有参数组成的字符串。所有参数是不是？那么1.1幺九八点1.2192点198点1.3那么这个刀的型号就是三个字符串，就不是不叫三个字符串啊，就叫这么由这个地址这么多地址组成的一个字符串，叫刀的型啊。到了 at 呢，到了 at 和刀的型的意思是一样的，也是这个命令行所有参数组成的字符串啊。到了 n。n 为数字，比如说这个 n 取0、1、2，或者是几，以此类推哈。但这个到了0，大家一定掌握，到了0表示这个程序的名称，在这里，在这个脚本里面，到了0表示这个程序的名称，对不对？到了1呢，表示第一个传入的参数；到了2呢，表示第二个传入的参数；到了3表示第三个传入的参数，以此类推哈，以此类推。到了问号呢？到了问号意思就是说上一个命令的返回值，
如果正常，那退出的时候返回结果零；如果不正常呢，就退出的结果返回为非零。非零啊，不一定非零，不一定，这个非零只要是，它有可能返回一，有可能返回二，或者有可能返回几。总之，它是为非零。啊，到了两个 dollar，就是表示当前进程的进程号。进程号啊，进程的 PID，也就是说，到了叹号，这个地方用的比较少，大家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就表示后台运行的最后一个进程的进程号 PID 啊。好，这地方系统变量我们就讲完了哈。我们下面讲一下这个环境变量。环境变量就是顾名思义，这个环境变量与工作环境是有关的。我们比如说我们登录 Linux 操作系统，对不对？就有很多变量，是不是啊？比如说我们看一下。连接一下服务器啊，登录，这里边是登录，对不对？有很多环境变量，因为你可以看一下，是不是？这是一个环境变量，对不对？也是一个环境变量，这还是一个环境变量，是所有都是环境变量，对不对？好，下面我再复习，我们再讲一下这个当前这个我们经常使用这个环境变量有哪些，看一下啊，home 很重要，大家一定要掌握，就是当前用户的主目录，path 表示命令的搜索路径。Logname 表示用户的动作名字，PSE、PSR 理解一下即可。PWD 这个比较重要，表示当前用户的当前目录。UID 表示当前用户的标识符，唯一的用户标识符。Term 表示用户的终端类型，Shell 表示用户使用的 Shell 的路径，这个 Testfile 这个了解一下就可以啊。表示存储历史的命令的文件，这几个比较重要啊，home、path、logname，还有 pwd，还有 uid 以及 shell，这几个是比较重要的，其他作为一个了解即可。好，然后我们讲一下这个用户变量，用户自定义变量，它的使用，这个地方讲过了，之前我们讲过了，我们现在复习一下，比如说我们定义一个变量 a 等于双引号。这是一个字符串，对不对？好，然后我们用 echo 到了 a，表示输出这个变量的名字，输出变量，这个输出变量的表示这个输出这个变量的值啊，到了 a。还有一种方法就是 echo 到了大括号 a。为什么要大括号？大家一定要掌握。如果说只有一个变量 a 的话，那么这个地方输入用不加大括号与加了大括号，这个结果是一样的。但是在这样一个例子里面就不一样了，可以看一下啊，这样一个例子。比如说，echo 到了 ABC，大家看一下，这地方如果输出到了 ABC 的话，那么因为我们前面没有定义 ABC 的变量，对不对？那么你输出的时候肯定是一个空值，但是如果这么输出的话，ABC 你加打括号，这地方就相当于我输出这个 A 这个变量的值，是不是？这个结果肯定是不一样的哈。这两个结果，这两个输出方法肯定是不一样的啊！大家一定要掌握这个地方。好，这个地方我们讲完了，我们下面讲一下这个交互式输入与输出程序的编写。交互式输入与输出啊，我们知道，在这个 Linux 系统里面啊，有一个命令叫 read 命令，它的功能可以接受键盘输入，然后呢，将这个你键盘输入的内容啊，作为一个字符串。然后传递给我们使用的这个变量，复制这个变量啊，然后呢，我们可以结合 echo 这个命令，一起实现输入与输出的功能，对不对？echo 作为一个输出，是不是？那么 read 作为一个输入，那么我们两个结合一起呢，就可以实现这个输入与输出这样一个功能。好，我们看程序，下面有一个顺序结构。下面一个顺序结构的程序，它的功能是就是完成交互式输入与输出啊。然后这个功能是这样的，它读取一个地址串，然后输出这个 IP 地址啊。看这个程序，好，我们登录服务器看这个程序啊，叫 read-echo.sh 登录服务器，我看一下，read。MyScript cat read dot echo。
定义全路径，定义注释，输出一个字符串提示，然后 read IPADDR。好，这个地方，键盘输入作为一个字符串传递给 IPADDR 这个变量，然后我用 echo 命令输出这个字符串后面引用这个变量，这就是这个程序的功能。我们执行一下，看一下。来，在这 read 杠 echo ash。好，我们提示我们输入 IP 地址，啊，IP 地址叫202.106.0.20吧。好，这地方就输出了这个地址，对不对？好，这个程序的功能就完成这些。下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read 的用法，另外一个用法叫 read 杠 p 的用法。比如说 read 杠 p myadr 这个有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不这句话要加一行，输入它这个输出提示信息，叫弄看这小提示信息。好，read 杠 p，然后里面有双引号，然后后面再跟一个变量名字。那双引号内部，双引号那里面内容就是表示你提示信息，你得告诉用户，我这个你我要干什么，对不对？我要干什么？好，我们看第二个程序，叫 read 杠 echo 2.sh。我们看服务器上的程序哈。命令是 catch read 杠 echo 2.sh，看一下程序的功能。首先定义全路径，定义注释，定义变量叫 now time 等于好，反引号内部的这个内容作为一个命令值，执行上一个命令，命令结果返回为 now time。这个功能就是取当前的时间，对不对？十分秒、年月日、十分秒，是不是？啊，然后 read 杠 p，然后双引号 please input your username，就是让你输入用户名，对不对？username 后面给变量名叫 username。好，然后再输出这个，让你输出这个 password，对不对？password。然后呢，password 在这个定义这样一个变量叫 password 杠 md5，然后 dollar 符小括号，然后小括这个小括号内容那个作用和这个两个反向杠作用都是一样的，也是对这个也是执行一个系统命令，执行上一个命令值将这个结果值传递给这个变量啊，这就是这个意思这个我们说一下这串的命令是什么意思。输出这个字符串内容，对不对？输入这个密码，这个 password 的一个变量值，然后呢加管道，然后呢对这个变量名加一个 md5 sum，然后这个生成上一个摘要，生成摘要之后呢再加一个管道，然后用 ewcat，然后输出空格符的第一个，空格符分隔的第一个，第一部分，以空格符隔开的第一部分，好，这个变量这个名字就我们就完成了。好，然后下面就内容就是输出一个字符串，输出结果，输出到了 now name 对不对？到 now 就这个当前时间，然后呢，这样一个字符串叫后面跟这个 username 就用户名后面，然后密码，好，这个程序功能就完成了。我们执行这样一个程序功能，叫 read 杠 echo 2.sh。好，输入用户名叫什么？叫比较 test 对吧？密码呢？叫123456。好。当前时间，系统问您生成的用户名和密码是多少？叫 task 密码呢？密码是这个 md5 tail 已经生成出来的。好，这个程序的功能就完成了。好，今天我们这那个顺序结构的部分我们就讲完了。大家这个看一下课后作业。课后作业第一部分是从如果就是掌握顺序结构的使用方法，理解执行的顺序。第二个是掌握系统变量的含义。比如说到了问号、到了井号、到了星号，两个到了符、到了零、到了一，这个功能是干什么的？然后第三部分就是掌握交互式输入 read 命令的使用方法read y1，还有 read 杠 p 你不加杠 p，不加这个参数与加了这个杠 p 参数有什么区别第四部分就是编写一个程序，读取脚本的第一个系统参数到了一。第二个系统参数到了二，
分别作为文件名，将当前的时间戳记录在这两个文件里面。啊，这个脚本大家回去看一下，就是脚本名字后面跟这个参数 A 和 B 啊，分别作为这个这两个参数分别作为文件名，将当前的这个系统时间戳啊，分别记录到这两个文件里面去。啊，就这样一个文件，这样一个程序，大家回去要写一下。好，今天的课程就讲完了，好，谢谢大家。